你会等会儿见到这一季新的合伙人，你会怎么介绍自己？我还用介绍自己吗？已经到了，已经到了第六季，我还要介绍自己吗？大概现在心情怎么样？心情很紧张。你还记得有一年咱们下台阶吗？记得。我来来回回几趟，十趟将近，脸都变形了。不会待会儿又让我爬坡吧？又要开始搬行李的一天了。我现在的心情就是有点激动，有点小雀跃。我觉得这个节目会很好。就是有点紧张，然后也很期待，就是强作镇定，故作镇定。已经就是一个准备好上战场的一个心态。就是很未知，然后也很期待，因为很露骨，就像我以前第一次拍戏拍那种战争场面炸点啊，其实一开始的时候是不知道怕的，后面可能拍多了以后反而是会有的时候会紧张，对我现在这个心情应该差不多。然后你觉得这一次我们的餐厅会是什么样的规模呢？千万不要，你千万别告诉我有十几桌我忙不过来，一共就那么几个人，也就8到12桌最多了，最多最多了，8到12桌。我们这几个人的话，规模，一人管一张桌子就够呛了吧？已经，撑死了5张桌子，6六大顺6张吧。我上次有说啊，3000桌啊，3000桌打底呀、啊。可以啊，为什么不可以啊？然后我们5个合伙人嘛，1人600桌，应该是轻轻松松吧。当然会希望人更多更好，因为这样点的菜品就会多，这样就可以赚很多钱。对吧？对。毕竟小明哥会让我有一种小鸟依人的感觉。我们算进山了吗？吃没了吧？林远远在车上补妆的技能。哥哥，我们到了。到了。哪儿啊？哪有饭店啊？感觉这是要把我卖了。哦，在这儿呀。